要抢铁饭碗，一连五天的公务人员高普考今天登场，真的是超热门，总共呢有14.6万人报名，但是却只有3000多个名额，录取率呢少得可怜，是2.42%，因为就连还没毕业的大学生都来碰碰运气。大批考生涌入国家考场要抢公职铁饭碗，甚至有考生大学还没毕业就提前来试水温。目前是大学的学生，可是还是会想要来试试看考公职考试，预计薪水哦，比22K多就好。分位大概都是要考公职。首先登场的是5号、6号举行的普考，报考人数80577人，只缺1273名，录取率只有1.58%。7号、8号紧接着举行高考，报考人数60000多人，录取率3.46%。但就算竞争激烈，家长还是鼓励儿女来考公职。考5、6年有了，那个科目好像是比较多人考啊，录取率比较低，最起码给他有一个稳定的工作。像现在的时机啊，年轻人要赚钱买房子更困难，景气比较不好，那他们的薪水相对来说是比较高的。普考好像是35000左右吧，那还有其他的一些加级奖金，所以大概会有40000块左右。整体来看，一般行政、人事行政是最热门的科目，虽然公职抢破头，但今年的报名人数比去年少了10000人左右。高普考第一天，考试院长关中也会到考场巡视，为考生加油打气。UDN TV 蔡仲煌已经台北报道。